我去港城念书时，周嘉诚玩遍了圈子里的莺燕燕，对相貌平平、胆小怯弱的我忽然来了兴致。他轰轰烈烈的追求，让我渐渐动心。可在一起不满1个月，他就说腻了。分手那天，看着我头也不回走入大雨中，有人担心，乖乖女不会寻短见吧？周嘉诚正对新欢上头，随口拜托好兄弟西野，你帮我去看看，我怕他想不开去跳海。那晚港岛大雨倾盆，湿透的我被陆西野抱坐在膝上。他接通周嘉诚的电话，声音倦慢。找到他了，你好好玩。他低下头，亲吻落在我耳边。放心，他现在好乖。周嘉诚打了个电话给我，让我去他常去的那个会所808房间找他。我到的时候刚好下了雨，下车时淋湿了头发，冷气一吹，我不由打了个寒战。包厢门虚掩着，传来唱歌的声音。好一会儿我才找到周嘉诚的身影，他揽着个十分年轻漂亮的姑娘。看到我，周嘉诚的表情一点都没变，甚至将那姑娘搂得更紧了一些。我呆呆站着，脑子里一片空白，想不通。周嘉诚轰轰烈烈追了我整整1年，我答应做他女朋友还不到1个月，就在3天前，他还捏着我的脸笑着说很爱我。可现在他腿上坐着别的姑娘，比我漂亮性感100倍。莲雾，周嘉诚声音淡淡的，有几句话要跟你说清楚。房间里音乐声停了，众人都识趣的安静下来。我站在原地，只觉捉襟见肘的难堪。之前确实挺喜欢你的，但我是谈恋爱，不是去尼姑庵烧香拜佛。周嘉诚的声音里染着醉意，却仍保持着温和。我尊重你的想法，你不愿意 OK， 我不勉强，只是我腻了，所以我们分手吧。湿透的发粘在我的脸侧，刺着肌肤，一片冰凉。我听不到周遭的声音，也看不到那些人看我的异样眼神，只是怔怔然地看着周嘉诚。可是3天前你还说你爱我。周嘉诚，我不是不愿意你亲我，只是我还没有准备好。好了，莲雾，不说这些了。周嘉诚抬手打断我的话，依旧温和地看着我。我现在想要分手，能听懂吗？在眼眶里打转了许久的泪，忽然就落了下来。我是单亲家庭长大的，相貌平平，性子胆小怯弱，从初中到大学都活得像是透明人。直到来港城念书，直到遇到周嘉诚，第一次被人这样轰轰烈烈的追求，被人这样捧在手心上关心疼爱，很轻易就动了心。可他说腻了，因为那个被我推开的吻，还是因为我拒绝了他要我搬去和他同居的要求。我心乱如麻，潜意识里却还想着去挽回。周嘉诚，可不可以不要分手？莲雾，你非要我说一些伤害你的话吗？周嘉诚蹙了眉，我不喜欢你了，我的审美只是一时偏离而已，明白？我抬起手，把眼泪擦掉了，又缓缓向后退了2步。明白了，周嘉诚，以后不要找我，也不要再联络，可以吗？可以，我会做到的。我使劲点头，想要强挤出一个笑，却最终还是不争气的掉了眼泪。我先回去了，不打扰你们玩。我再一次抹掉眼泪，转过身，跌跌撞撞跑出了包厢。他好土，你怎么会喜欢他这样的大陆妹的？周嘉诚身边的女孩忽然开了口，一时新鲜。周嘉诚端起酒杯，淡声回应，却又往门口方向看了一眼。第一次见到莲雾时，他就知道他胆子很小，很乖。他拦住他要电话时，他眼睛睁得很大，圆圆的，好像下一秒就会吓得晕过去。想到这些，仍觉得有趣。他没遇到过这样的女孩，倍感新鲜。只是也仅此而已了，他不是个有耐心的男人。外面雨下大了，忽然有人小声说了一句。周嘉诚看向露台那边，是雷暴天，大雨倾盆，好似江河倒灌一般。你们说莲雾不会想不开吧？难说，他刚才哭的样子好像要碎了。嘉诚，要不要去看看？一声惊雷将漆黑的天幕撕扯开。周嘉诚忽然放下了手中的酒杯。西野，
他看向不远处角落里一晚上都没说话的陆西野，让其他人去，说真的周嘉诚不大放心。那些家伙都是玩咖，而莲雾太乖太老实，也就陆西野这个傲成黑白通吃的太子爷，对女人压根没什么兴趣。要不你帮我去看一眼吧，他要是真想不开去跳海，事儿也挺麻烦的。陆西野缓缓抬眸，神色淡淡看向好友。周嘉诚说完也有点后悔，陆西野这人天性凉薄，根本懒得管闲事，他这简直是自讨没趣。你要是懒得管，好。陆西野却忽然应了。周嘉诚有点意外，但陆西野已经站起身，抄起西装外套走了出去。雨下得太大，我站在台阶上等了好一会儿。门童第3次过来问我需不需要一把伞或者帮我叫车，我浑浑噩噩地点头应了。撑开伞，我没有再停留，毫不犹豫走入漫天大雨中。也许是淋了雨的缘故，走出去没多远就觉得头重脚轻，难受得很。风大雨大，手中的伞被吹得东倒西歪。陆西野的劳斯莱斯就是这时候停在我面前的。后排的车窗降下，露出他那张冷峻而又淡漠的脸，冻得清白的手指紧紧攥着伞柄，下意识就要往后退。我听周嘉诚说过几次，陆西野家族是有黑道背景的，而我对于黑道的认知都来自从前看过的港片，那些混黑道的无一不是心狠手辣，杀人如麻。所以第一次见陆西野，我就很怕他，甚至从来都没敢直视他一眼。上车，我刚往后退了一步，陆西野就开了口，雨点炒豆子一样砸在伞面上，格外的喧嚣。他的声音也并不大，但听在我耳中却像是一声炸雷。我的脚步僵住，惶然地睁大眼。雨雾重重，我根本看不清他眼底的情绪，只是恐惧，那种自知自己渺小犹如蝼蚁的恐惧，从脚底蔓延到全身。我抖着走到车边，司机下来帮我开车门，顺手接过我手里的伞。我轻声道谢，弯腰上车，可2条腿像是灌了铅，几乎要抬不起。湿透的运动鞋踩在干净的车垫上，一片泥水晕开。我局促的手脚不知该放在哪里，垂着眼帘，紧张绞着手指，恨不得将自己缩成小小一团，最好变成透明的。车子平缓地向前行驶，车灯雪亮，将雨雾穿透。劳斯莱斯像是海上的一艘孤舟，不知会飘到哪。我正走神，陆西野忽然叫我名字，莲雾，在。我猛地回神，下意识抬眼看向身侧男人。陆西野西装襟口散乱，衬衫开了3粒扣子，他靠在车座上，长腿随意大敞，像是蛰伏的雄狮，不动声色间却又带着掌控一切的摄人气势。我慌乱移开视线，心跳犹如肋骨。车子会开到什么地方？陆西野会做什么？杀人分尸，还是绑着冰块扔到海里？再不济卖到黑市。可我好像没有得罪过他。他抬脚，皮鞋很轻地踢过我的牛仔裤腿，修长的手指点了点自己的膝。过来。我只觉耳边轰的一声响，睁大眼看着他，脸颊后紧，热浪滚滚。听不懂。陆西野微挑眉。过来，坐这里。他又说一遍，语速放慢了一些，普通话算是很标准，我听得分明，只是人都傻了。直到他有些不耐烦。车子忽然颠簸了一下，我只觉心脏差点破腔而出，各种乱七八糟的血腥画面涌入脑海，神经瞬间绷紧到极致，脑子还没反应过来，身体却已经先选择了自保。我几乎是手脚并用爬到了他膝上，甚至乖觉地在他示意下跨坐的姿势坐好。陆西也唇角微勾，递来一条柔软毛巾，擦一下脸。我听话地接过。他的手机忽然响，陆西也拿起，滑动接听，声音倦懒。喂，嘉诚。我手里的毛巾直接掉了。陆西也看我一眼，忽然就笑了。找到他了。他讲话的声音在密闭的空间里显得十分低沉。你好好玩。陆西也一手攥着手机，另一手却轻捏住了我的下颌。
大雨倾盆，视野不清，车子忽有些颠簸，猝不及防间，我身子失控向前。露西也飞薄的唇堪堪擦过我的脸侧，气息温热而又暧昧，拂过我的耳郭，我整个人都僵住了。露西也却并没有推开我，反而顺势在我唇角轻啄了一下，再开口，声音已经微微嘶哑：“放心，他现在好乖。”话音落定那一瞬，通话也被切断。被隔板隔离出的密闭小世界里，露西野的指腹摩挲着我的下颌，一点一点将我拉近。莲雾，他的手指微用力，我蹙了眉，不得不微微张开嘴，却正好承住了他落下的这个深吻。周嘉诚不喜欢乖的，但我喜欢。他吻得太深太重，我笨拙的不会换气，几乎就要无法呼吸。露西也停了一瞬，长指探入我的卫衣，钳住腰侧软肉，轻轻揉捏，直到我呼吸紊乱，眼底一片水光潋滟。手指攥着他的衣袖，绞紧又松开，紧张到神经轻颤。别怕，他安抚一般，又低头亲吻我。你第一次，我们不在这里。一直到凌晨时候，大雨才缓缓停了。周嘉诚站在落地窗边，心不在焉地点了一支烟。朋友走过来，叹了一声：“莲雾那胆子小得可怜，这会儿也不知道怕成什么样了。西野应该不会为难他。太子爷那性子你又不是不知道，一向最讨厌女人，尤其是那种哭哭唧唧的。”周嘉诚吐出一口烟，吓一吓他也挺好。你之前那么喜欢他，追了人家1年，怎么这刚谈1个月就腻了？没意思，像根木头一样。周嘉诚笑了笑，不让亲不让碰的，我又不是和尚，慢慢来嘛。莲雾一看就是乖乖女。周嘉诚靠在玻璃上，眼底溢出轻慢的笑兔。你懂什么？经过这次的事儿，他就不拿瞧了。还是你有手段。朋友忍不住笑，莲雾那小丫头怎么可能玩得过你？今后还不是乖乖听你的话，任你搓扁捏圆，我又不会欺负他。周嘉诚将烟蒂摁灭，这几天你们也别和他来往，冷他一段再说。行，等你抱得美人归那天。他算哪门子美人？莲雾白白净净的，长得也秀气，打扮打扮怎么不算个小美人？周嘉诚又笑，从前怎么没见你们这样夸他？从前他刚来港城，还是个小土包子呢。我看最近这几个月，明显会打扮收拾了。上次你们约会，他穿了条绿裙子，则2条小细腿，白的晃眼。周嘉诚眼底的笑意忽然就敛住了。说什么呢？哈哈，就是挺意外的，毕竟刚来时真不起眼。周嘉诚冷着脸，转身向外走。你要喜欢，不如你去追。莲雾满心满眼只有你，我才不干这种丢人现眼的事。这句话倒是取悦了周嘉诚，他神色舒缓了些许，心里想，原本打算冷他1个月，让他学乖，以后对自己百依百顺。现在想来，半个月也差不多了。毕竟莲雾又胆小又敏感爱哭。我洗完澡出来时，露西也已经在露台上抽烟了。她赤着上身，只在下面穿了条藏蓝色的睡裤，裤腰松垮地挂在劲瘦的展腰上，露出一片精壮的胸膛和罗列整齐的腹肌。我局促不安地站在原地，不敢上前，也不敢开口。露西也刚才在车上说的那一句话，如今还在我心里如闷雷一般翻腾不停。还不过来？露西也将烟蒂摁灭，回头看了我一眼。外面好像不下雨了。我紧张地抿了抿嘴唇。露西野的房子实在太大太大，如果她不让我走，我甚至连出口都找不到。露西野转过身，靠在白色栏杆上看向我，想说什么？她的头发半湿着，那双深不可测的眼好像也染着冰冷的湿气。我大着胆子看了她一眼，又飞快垂了眼眸，声音越来越小。我想回学校了。大半夜回学校，有同学在学校旁边租了小公寓，可以先去应付1晚上的。怕我？我下意识摇头，可脸色却越来越白。露西也没有说话，只是目光落在我身上，从头到脚一寸一寸审视般打量。我身上穿的家居服是佣人准备的，藏蓝色的绸缎面料
和陆西野身上的材质一样，乍一看去情侣服一般。想回学校也不是不可以。我猛地抬头，睁大眼看向他。周嘉诚提起陆西野时，常说的一句就是：陆西野这个人脾气很坏，极其不好相处。但他现在却好像很好说话的样子。莲雾，过来。我有些踟蹰，最终却还是硬着头皮走了过去。现在最重要的就是从这里离开，所以最好不要惹恼他。我站在他面前，却还隔了差不多1米的距离。他身量比周嘉诚还要高一些，我穿着拖鞋勉强到他胸口。跟周嘉诚谈了多久？我瞬间抿紧了唇。听到周嘉诚这个名字，心口直如针刺一般，绵密疼痛不已。陆西野话语刚落，我的眼圈就已经红了。1个月3天，记得还挺清楚。当然记得清楚，毕竟周嘉诚是我的初恋，是我第一次喜欢的人。为什么不让他亲？陆西野捏住我的下颌，要我抬起头看着他，泪腺胀得生疼。我不想掉眼泪，不想为周嘉诚掉泪，但却还是不争气，眼底渐渐晕出一片水雾。没有不让，只是还没有准备好。我偏过脸，想要挣开陆西野的手，可他却捏得更紧了一些。刚才在车上亲你，不是很乖。他提起车上那些乱七八糟的事，我不免心中越发委屈气恼。如果不是太害怕、太慌张，我也不会就这样任他摆布，丢了初吻。很怕我。陆西野嗤笑了一声，我又不会吃了你。可是你会杀人。谁说我会杀人？他们都这样说。所以你是因为害怕我才乖。我垂着眼眸，不吭声。陆西野松开手，声音忽然冷了。你这几天就住这里吧。不要。我急得不行。你刚才答应我了，说我可以回学校的。我只是说想回学校也不是不可以。那要怎样你才让我回去？我不想缺课，这1年的交换生是我拼尽全力争取来的，只想顺利毕业工作，然后彻底的逃离自己的原生家庭。很简单。陆西野伸手，修长的指拂开我鬓边微湿的发，主动亲我。一下吗？陆西野像是被我的天真愚蠢逗笑了，亲到我爽。我一点一点撑大了眼眸，不敢置信，怎会有人可以堂而皇之的说出这种不堪入耳的话语。陆西野却忽然伸手勾住了我的腰，只略微用力，我整个人就撞到了他赤着的胸膛上。他居高临下望着我，眼眸微垂，气息间夹杂着薄荷香的淡淡烟味儿。莲雾，亲不到我爽的话。他菲薄的唇角微微勾了勾。门外就是海，我会亲手把你扔进去，喂鱼吃。滚烫的手掌下，我的肌肤都在寸寸战栗。可陆西也箍得更紧，以至于我的身体和他的几乎是严丝合缝的紧贴。上车时的那种恐惧更汹涌地席卷而来。我张了张嘴，舌头都有些打结，好一会儿才颤着声音问：怎样才算把你亲爽？陆西也望着面前这张不施粉黛的小脸，长得算不上漂亮，眼睛不大，眉毛也淡淡的，双眼皮的印子很浅，是扇形的，只在尾端拉出浅浅的弧度，但眼睫毛却很密很长，鼻梁不算高，有些稚气的微翘，下巴也圆圆的，有一个小窝。全身上下最大的优点大概就是皮肤很白，骨架比常人娇小一些。他搂着她的时候，脑子里只有一个词：柔软无骨。露西也想到他在车上时乖乖跨坐在他膝上，淋湿了发，脸上沾着水汽。他吻她的嘴唇，又软又弹的果冻一般，倒也是奇了怪了。他还没主动开始吻她，他只是想一想车上那断续的吻，就已经有了反应。此时他睁大眼看着他，乌黑的眼仁里只映出他的脸，他的视线又落到他微嘟的唇瓣上。洗了热水澡后，唇瓣回到了原本的嫣红色泽。他有些恶劣的想要弄脏它，想知道。他的手指落在他唇上摩挲，他好像特别敏感，整个人又开始轻轻的颤。露西也笑了笑，等会儿你就懂了。现在该亲我了，
莲雾，我没有主动吻过别人。陆西野的个子太高，我要踮起脚才能碰到他的唇。也许是气氛太暧昧，也许是陆西野这张脸实在太会蛊惑人，我的脑子晕乎乎的。碰到他嘴唇那一瞬，整个人都滚烫的快要爆炸。张嘴，陆西野的声音有点哑。啊！我傻傻的睁大眼看他，嘴唇微张开的那一瞬，陆西野忽然反客为主，他侵入得很深，吻得很重，我被他揉入怀中，几乎要揉碎。莲雾，陆西野温热的掌心落在我眼上，闭上眼。停了许久的雨忽然又淅淅沥沥地落了下来，雨滴敲着玻璃，一下一下的散漫。偌大的卧室里，男人的呼吸声也渐渐粗重。又过了约莫半小时，房间里的声音才归于平静。我揉了揉酸痛的手腕，起身跪坐在床上。露西也靠在床头，轻身过来吻我早已肿胀的唇。累不累？我点头，手腕很酸很痛，嘴唇也肿得像是发麻了。空气里弥漫着一种很奇怪的味道，似射非射。我忍不住想看露西也刚才的神情，好像是爽了吧？我能不能走了？露西也心情好像还不错，点了头。走倒是能走。我刚要欢喜，他却又开了口，但明晚还要过来。为什么？我惊讶无比。你刚才不是爽了吗？露西也蹙眉。这种话我可以说，你不要挂在嘴边上。虽然是爽了，但你太笨。露西野的目光落在我的手上，笨手笨脚还有的学，可你明明很舒服。这他确实不得不承认，这种青涩的笨拙带来的刺激显然超出想象。自己选，要么做到底，要么每天晚上来我这里。我没挣扎几秒，每晚来，不管怎样，总比做到底好。在我20来年根深蒂固的观念里，不到结婚是不可以跟男人睡的。课表发给我一份，到时候去接你。我大着胆子提意见，我自己过来可以吗？露西也如果去接我，肯定瞬间全城轰动。可我不想被人瞩目，不想成为焦点。放心，我换一辆车。你哪里会有低调的车子？露西也已经岔开话题。晚上给我带饼干，你自己亲手做的那一种。你知道我会做饼干？露西也声音里没有半点情绪。你给周嘉诚送过好几次，他不喜欢，我却觉得味道还不错。他都没有吃吗？没有。我有些失神，心里不由酸涩一片。想到自己很用心做出来的点心，周嘉诚却从来没碰过。虽然东西不贵重，但却也是我的心意。他不喜欢可以告诉我，却不该这样随手丢给别人。睡一会儿，天亮送你回学校。露西也伸手把我拉到怀里，我刚想挣开，他却攥住我的手，直接往下落在某处。别乱动，招惹了他，累的还是你自己。我立刻绷紧了身子，不敢再动。露西也低笑了一声，果然很乖。睡吧，莲雾。我求了露西也一路，他才肯将车子停在离学校还有一个路口的地方。下车时，我又鼓足勇气提要求，今晚你来接我时，就还在这里好不好？露西也靠在车座上，掀起眼帘看我，怕被同学看到，还是怕周嘉诚知道？我攥着衬衫的下摆，垂着眼眸，声音很低，都怕。为什么怕周嘉诚知道？我答不上来。可能是因为我们昨晚才分手，可能是因为我和陆西野的关系不清不楚的，我不想被人议论。周嘉诚和陆西野都和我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其实我今天早晨已经想通了，周嘉诚对我应该就是一时新鲜，是我自己理解错了，以为他对我的感情是喜欢。想通了，自然也就不会再难受。我这样普通平凡的女生，从来没做过灰姑娘的梦。经过这一次，更该感谢周嘉诚，让我比从前更清醒了。我只想好好学习。露西也，我知道你也只是一时新鲜，觉得逗弄我很有趣儿。等你觉得没意思了，不找我了。我深吸一口气，与他对视，我们就不会再有任何瓜葛。所以现在这一切也没必要让人知道，
你觉得我说的对不对？陆西野脸色渐冷，他没回答，抬手示意我下车，然后车子没有1秒停顿，直接开走了。我站在原地愣了几秒钟，方才缓缓向学校的方向走去。周嘉诚给他的新女友送了999朵弗洛伊德玫瑰花，消息瞬间在整个学校爆炸般传开。毕竟周嘉诚之前曾苦追了我1年，而我和他在一起不过1个多月。如今他对新欢使出同样的手段，之前的深情也就成了笑话。有人看我笑话，也有关系不错的女生为我抱不平，但我并没有表现出太大的情绪波动，一如既往地上课下课去图书馆餐厅。下午课程结束后，我去手工烘焙店做了一点小饼干，露西也没来，派了司机过来，却也只是取走了饼干。陆先生今天有点事回奥城了。司机是个头发半白的大叔，和我说话时和颜悦色，十分慈爱。那明天还要准备小饼干吗？我明天这个时间会再过来拿，可以吗，连小姐？可以的，那就这样说定了。此后差不多1周，我都没见到陆西野，但小饼干却是天天都要做的。第7天的时候，司机大叔让我第2天准备双份的小饼干，陆先生吩咐了，明天晚上要用到。我没多问，点头答应了。回学校的时候，正好遇到周嘉诚送新女友回校。对视那一瞬，我很平静地移开了视线，目不斜视地经过他的跑车，往校门走去。周嘉诚却叫住了我：莲雾，有事吗？周嘉诚揽着女友，望着我的眼神却依旧温和。是这样的 ，too， 小茹很喜欢你之前做的小饼干。明天我这边有个朋友聚会，可不可以麻烦你再做一些？当然，我会给你3倍的报酬，可以吗？我直接摇头拒绝了。抱歉，我这几天有论文要写，没有时间。周嘉诚微挑眉，那可真是遗憾。我没再说话，转身进了校门。可当天晚上，我从图书馆回来时，周嘉诚却在宿舍楼下拦住了我。莲雾。周嘉诚穿着简单的白色衬衫，莫名有点眼熟。好一会儿我才想起，接受他追求那天，他穿的就是这件衬衫。我曾说过，很喜欢他穿白衬衫，看起来特别温柔、干净。有事吗？你今天是不是生气了？生什么气？让你给我女朋友做小饼干？并没有，我是真的没有时间。露西也要双份的小饼干，我自然没时间再挣周嘉诚的钱。你明天只有1节课，我有其他事情。莲雾。周嘉诚忽然上前一步，宿舍楼前的灯光是暖橘色的，衬得他眉眼越发温柔。恋爱那1个月，周嘉诚曾好多次送我回来，就在这盏灯下，他曾有些情动的想要吻我，但当时人来人往，我太害羞，将他推开了。要不要跟我和好？如果你觉得之前进展太快，这一次我们可以慢慢谈。等你毕业后，我们再同居，好不好？暖色调的光芒落在他清俊的脸容上，这曾是我第一次喜欢、心动的男人。我无法否认，直到这一刻，心里仍是有些难过的。但最终，我还是摇头拒绝了。周嘉诚眼底的笑意渐渐冷却，我不会再给你第2次机会。别后悔啊，莲雾。露西也到会所的时候，刚刚7点钟，她从保镖手中接过2个纸袋，隐约的香气散出，夹杂着淡淡的玫瑰香。莲雾在小饼干里加了一点莲雾果浆，她说这种水果可以润肺止咳、清肺火，很适合现在的天气吃。其实她并不怎么喜欢吃甜食，只是现在大约是爱屋及乌的缘故。侍应生毕恭毕敬打开包厢的门，露西也进去时，周嘉诚正坐在沙发上抽烟，他的脸色看起来有些阴郁，心情不太好的样子。众人看到露西也纷纷起身，周嘉诚也掐了烟站起来。西野，这次怎么在奥城待了这么久？露西也笑了笑，将纸袋放在茶几上，有点私事，耽搁了几天。周嘉诚正要开口，目光忽然被2个纸袋吸引。这是什么？饼干。露西也摘了外套，递给侍应生。他捡了张沙发坐下来，声音是一贯的懒散。
味道挺不错的，我每天都在吃，你尝尝。周嘉诚脸色渐渐有些发白，却还是伸手拿起了一个纸袋。熟悉的香味袭来时，他也看到了里面小盒子上那个眼熟的印章。阿雾的小饼干。莲雾喜欢做小饼干和小蛋糕，他有一枚卡通印章，每次都会印在装饼干的小盒子上。他曾给他做过数次，但他不喜欢甜食，每次都是随手丢给了旁人。哪怕莲雾只给他一个人做过小饼干，哪怕这份心意是专属于他的，可他自始至终并没有放在心上过。但现在，标记着莲雾名字的点心出现在了陆西野手中，预示着什么？周嘉诚有些失神，他怔怔看向陆西野，想要问，却又莫名的抗拒那个心知肚明的答案。陆西野的手机恰好在响，他接起来，沉声问：“到哪儿了？迷路了？笨，站那儿等着，我下去找你。”他挂了电话，站起身向外走。周嘉诚有些僵硬地问：“西野，你出去干什么？”陆西野脸上的情绪有些不耐，眼底却带着很淡的笑。去接个人，他笨得很，找不到路了。什么人还要你亲自去接？陆西野一边穿西装外套，一边看向周嘉诚。他私底下和朋友相处一向散漫随意，总会让人忘记他的背景和出身多么可怕强大。这一次却难得的露出了几分强势威压。当然是喜欢的人。会所的园子太大，我站在一棵花树下，有些百无聊赖。陆西野让我站在原地等，我就乖乖的没有再四处走动。树洞白色的洋房被葱郁的绿树掩映，我不知道陆西野会从哪个方向出现，但莫名地心底的不安已经鳞次褪去。我在长椅上坐下来，晃荡着两条腿，直到蜿蜒小径里那道颀长挺拔的身影缓缓浮现，又变得清晰。莲雾，陆西也唤我的名字。我看着他，忘了站起身。夜风好像都安静了，身边的池塘里有细微的虫鸣声。面前走近的男人与我做过很亲密的事，但数日未见，却又是如此陌生。陆西也伸手捏住我的下颌，将我的脸抬高，抬到一个最适合他俯身吻我的角度，然后毫不拖泥带水的直接吻了下来。我的呼吸，肺里的氧气，清醒的意识，一一被剥离夺走。吻到最后，水声啧啧，我后颈烫得厉害，生怕这漆黑安静的夜里被人窥探到这样的隐私。到最后，露西也湿热的吻落在我耳边：“今晚跟我回去。”我还未开口，余光却忽然落在他身后不远处。周嘉诚就站在那里，他的脸被夜色染出一片暗沉，我看不清他眼底的情绪。露西也察觉到我的异常，他直起身子，顺着我的目光看向身后：“跟踪我啊！”露西也笑了一声，伸手把我拉起来，搂在怀里。“西野，我觉得你需要给我一个解释。”周嘉诚的声音还算平静。“你要什么解释？”露西也偏过脸，在我脸上亲了一下。“现在懂了吗？”“西野。”周嘉诚的脸色越来越难看。“你这样做不太合适吧？”“哪里不合适？你明知道莲雾和我不是分了吗？”露西也搂着我的手也不安生，有一下没一下的捏着我腰上软肉。“不是你怕他想不开跳海，让我去找他的吗？”“我是怕他想不开，是让你帮我去看看，可我没让你。”周嘉诚到底还是没能说出“挖墙脚”3个字。毕竟他确实和莲雾分了，毕竟他最终还是没有勇气这样说陆西野。周嘉诚，陆西野居高临下看了他一眼：“人是你不要的，人也是我喜欢的，你怎么会喜欢他？”周嘉诚整个人都怔住了，我也错愕地看向陆西野，却只能看到他英俊立体的侧脸。为什么不能喜欢他？陆西野将我搂得更紧，他很好亲，人很乖，做的小饼干很美味，最重要的是很善良。明明胆子小得可怜，遇到事的时候却又毫不胆怯。面对那些黄毛混混，小小的他也不知道哪里来的勇气。
冲上去护在一起兼职的女生身前，被人狠狠踢了一脚，也没有松开护着同伴的手。也许他就是被这种矛盾的特质给吸引。此后好几天，他总是会想起那天的莲雾，吓得脸色惨白，一边哭一边却又寸步不让。只是他迟了一大步。那时候周嘉诚已经狂热兔追求了他很久，而他很快就成了周嘉诚的女朋友。直到那晚，周嘉诚忽然失心疯要和他分手。我躲了陆西野很久，周嘉诚找过我几次，我也并未见他。后来他在教学楼宿舍楼下堵了我几次，我被逼得不得已，只能见了他一面。莲雾，你是因为陆西野，所以才不肯和我复合的是不是？不是因为他，周嘉诚，我们不合适。不仅仅是和你，我和陆西野也不合适。马上毕业后，我就会回内地继续考研，我以后不会再回来了。莲雾，我承认我之前做的确实不对。周嘉诚看起来有些颓废，但是分手后，我发现自己还是喜欢你。可我已经不喜欢你了。那你喜欢陆西野吗？周嘉诚的眼有些红。那天晚上我看到你们接吻，你没有推开他。一时间我沉默了下来，竟有些不知如何回答。一开始我很怕陆西野，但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不怕他了。躲着他没见面的这些日子，我偶尔也会失神想到他。虽然很快又清醒，他这样的太子爷，高高在上，骄傲无比，跟我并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因为他的出身比我好，是不是？随便你怎么想吧。可是莲雾，他这样的出身会娶你吗？我并没有想过结婚的事，我说了，我还要继续念书，以后不要再见面了，周嘉诚。莲雾，周嘉诚想要拉住我，但我躲开了。我没有再看他一眼，也没有再回头。比起周嘉诚的纠缠不清，陆西野反而没有再找过我。直到要离开港城的前夕，关系比较好的本地同学组织了一场聚会，面临即将到来的分别，也许以后就再难见面。大家都喝了一些酒，我去洗手间时遇到了2个喝醉的男人。一开始我并没有察觉到被2人盯上，直到从洗手间出来，那2个人还站在外面抽烟，我才感到有些不安。出来时没拿手机，也没穿外套，无袖的及膝裙子其实是很正常保守的款式，但这2个男人的目光却让人觉得很不适。妹妹，请你喝杯酒，去不去？抱歉，我同学就在前面房间里。跟同学一起多没意思啊，不如哥哥带你玩点刺激的。2个男人一左一右堵住了我的路，我有点慌，却也还算镇定。服务生时不时就会过来，同学们也就在不远处。只要大声呼救，这2人也不敢太为所欲为。只是其中一人抓我胳膊时，还是膈应的不行。我刚要用力甩开，那人却忽然惨叫一声，直接飞了出去，重重撞在了墙壁上。而他的同伴也被人踹倒在地，狠狠踩住了脸。陆西野脸色沉寒走过来，抬脚踩在那人腕骨上，骨头断裂折断的声音触目惊心。这是我第一次见到这样的陆西野，倒是有了几分传言中心狠手辣、杀人如麻的黑道太子爷的影子。我以后不想在港澳两地看到他们2个。陆西野的保镖行动力极强，立刻粗暴地将2人堵住嘴拖了出去。走廊里只剩下了我和他。陆西也没有看我，也没有说话。我等了一会儿，还是小声地道了谢。他仍不理我。我踟蹰了片刻，低了头，远远绕过他，想要回去包厢。陆西野却伸手攥住了我的手腕，小臂上还有刚才那个男人抓出来的指痕。陆西野的眸色越来越深。陆西野，我试图抽出手，陆西野却直接将我推在墙边。还要躲我多久？不声不响就要跑回内地去，只是按计划准备继续考研而已，所以准备和我一刀两断。我偏过脸，忍下了心底的一抹酸意。本来我们之间也没有什么。其实那天晚上露西也说喜欢我的时候，我是有些欢喜的。可后来我躲着他，他也就不再出现。我不免又陷入了那种自我否定的情绪中。没有被爱过，偏爱过的人，好像接受自己被放弃的事实总是更容易一些。
莲雾，你看一下我的后背。后背。露西也没说话，只是转过身，背对着我。黑色衬衫包裹着她劲瘦结实的身躯。我有些不知所措，在她的指引下，卷起了衬衫下摆，只露出了一截腰，可那上面已经满是斑驳错落的边痕。我不由惊呆了。露西也，这段时间没找你，是因为在养伤。为什么会受伤？加法挨了19鞭，还真疼，差点没挨过去。要不是我家老爷子心疼，你就见不到我了。为什么会挨加法？不知什么时候，我的视线已经模糊，手指间颤抖着，想要摸一下那些愈合的伤痕，却又不敢触碰那扭曲狰狞的疤痕，因为不想家族联姻，想娶自己喜欢的人。露西也转过身，微有些粗糙的指腹拂掉我眼角的泪，因为想到他胆子很小又保守，亲了他几次，如果不负责，肯定要躲起来偷偷哭。因为亲了他几次还没亲够，想做的更多，所以不如干脆把他娶回来。我没说要嫁啊。我的声音哽咽，眼泪连串滚落。一开始不让亲，我也亲了。那现在我要娶，你也得乖乖听话。露西也还是像初见时那样，又强势又霸道。哪有你这样的人，总是欺负我，吓唬我，从第一次见面就这样。那是喜欢你。哪有这样喜欢人的？我又没喜欢过别人，当然没经验。不过以后我会慢慢学的。露西也说完，不等我开口，就低头吻住了我。她一手扣住我的双腕，固定在头顶处，另一手掐住我的下颌，逼我仰脸乘着她的深吻，直到最后我被她吻得腿软站不住，她才松开一只手，扣住我的后腰，要我的身子紧贴住她。换气的间隙，我忽然看到不远处包厢门开，几个同学大约是出来找我的。莲雾，他们刚喊了一声，就飞快捂住嘴，转身跑了。跑了几步，还不忘记回头冲我喊了一句：我们什么都没看到。我脸颊滚烫，犹如烧红的虾子。吻你一下就害羞，真做了你是不是要晕过去？露西也捏了捏我烧红的脸。莲雾，和我结婚吧。我要是不答应，你会不会把我扔海里？我眼睛还红着，眼底却又带了笑。露西也仿佛是很认真的想了想，舍不得，给我点时间好不好？好一会儿，露西也才点头。好。从港城回去后，我租了一间小房子，开始专心准备考研。但平静的日子还没过几天，数年没来往的父亲却忽然找上了门。他和后妈生的儿子高2辍学了，混了几年后，忽然说要结婚。女方家里有个残废的大哥，娶不到老婆，所以彩礼要了几十万，目的就是为了帮大哥买个媳妇。他和后妈拿不出钱，就想到了换亲。我自然不会答应。他立刻暴跳如雷，像小时候打我和妈妈那样，又一次对我举起了巴掌。但我将他狠狠推开了。他以年迈、烟酒赌掏空了他的身体，我也不再像从前那样惧怕他。把你养这么大，不是让你吃白饭的。既然你不乖乖答应，那只能把你绑回去。他大声叫喊着让门外的人进来，而我被那些人拉出去的时候，扔在床下的手机已经拨通了露西野的电话。回来之前，他叮嘱过我，要把他的电话号码设置成快捷拨号。他知道一点我原生家庭的事，所以总是有些担心。说起来，人和人之间的缘分就是如此的奇怪。我曾惧怕到不敢直视的男人，如今遇到危险时，我第一时间想到的却仍是他。而且好像我根本没有想过，露西也会不会帮我，会不会第一时间如神兵天将一般出现。好像我内心深处很确定，他不会让我有任何意外。我被第一时间送去了那个位于深山里的小村子，因为进山的路不好走，耽搁了一天。第二日的黄昏，面包车到了村口时，一辆黑色的悍马也几乎在同一时间，卷着尘土呼啸而来，直接挡在了面包车前。几个高大魁梧的保镖先跳下车，接着是穿着黑色冲锋衣、戴着墨镜的露西野。他高大挺拔的身躯突兀闯入我眼帘时，我的心忽然狠狠地动了动。少女时期追过的那些港片里的男主角，在这一瞬间彻底就具象化了。
那些人都吓得脸色惨白无比。随后响起的是此起彼伏的警笛声。露西也大步走到我跟前，抬脚踹开了还抓着我胳膊的男人。而在看到我双手还被反绑在身后时，他周身散发出的寒意让我都有些发颤。我能感觉到他在极力的克制，一直到车子驶出去很远，露西也的脸色仍很难看。给我的手腕涂了药之后，他就没有再开口和我说话。我把车子后排的挡板升了起来，像那个雨夜我们第一次坐在同一辆车上那样。我爬到他膝上坐好，又轻轻抱住了他。莲雾，我还在生气。我知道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大概用尽了我这辈子最大的勇气，仰起脸，轻轻亲了亲他的下颌。我也在哄你，露西也。他却有些傲娇地捏住我的下巴，将我的脸推开一点。我没这么好哄。那你说要怎么哄？你自己想。他松开手，又转过脸，不再看我一眼。我有点想笑，却又有点想哭。到最后，轻轻趴在了他怀里。露西也，结婚吧。他仍没理我，只是几秒钟后，抬起手抱住了我。山路不好，车子颠簸得厉害。莲雾，你别在我身上乱蹭。是车子摇晃。我话还未说完，车子又剧烈颠簸起来。不知道是我和他谁主动的。总之，车子在山路上摇晃了多久，好像我和露西也就稳了多久。3个月后，我和露西也很低调地结了婚。因为还想继续念书，所以我求了露西也很久，她才同意暂时不公开婚讯，不举行婚礼，让我能安心低调地读书。只是答应这一切的前提是，虽然婚礼暂时没有，但是洞房花烛夜却是不能少的。领证那天，露西也带我回了婚房。我去了浴室，却很久都没有出来，直到露西也过去敲门。我磨叽了好一会儿才打开门。新房里的衣服和用品都是佣人提前准备好的，也许是因为考虑到今天算是新婚夜，佣人准备的睡衣有点过于性感了。这样小小的一片布料，我根本不好意思穿出去。可露西也穿得更少，只在腰上系了一条浴巾，待会儿别晕过去。露西也弯腰将我抱了起来，我吓得连忙伸手想要遮挡，但睡裙太短太露，遮得住上面就遮不住下面了。裸成相对时，我根本不敢睁眼。露西也的吻一路向下，到最后停在峰顶。莲雾，他轻柔亲吻，直到我咬不住嘴唇，唇齿间溢出断续的呻吟。原来我们莲雾不是哪里都小小的啊。露西也，我面颊潮红，眼底已经是一片潋滟春意。露西也捉住我的手往下，我忽然瞪大了眼。露西也，怎么啦？为什么和上次不一样了？那你喜欢哪一次的？这次的我害怕。露西也忽然就笑了。你可真是会取悦你男人。后来好像有半分钟的时间，我都是晕厥的状态。露西也把我吻醒的时候，她已经与我深深契合。露西也，我刚才好像做了一个梦。什么梦？她放缓了节奏，温柔询问。是在一处旷野上，有很大很大的雾，什么都看不清。还有一只很大的野兽，我很害怕，我觉得自己要死了，可是梦里面你出现了。我救了你吗？我摇摇头，有点委屈地看着他。你打死了野兽，但变成了更可怕的野兽，然后一口把我吞了。露西也不由失笑。这梦倒也没错，我确实把你吃了。他吻吻我，颇有些恶劣的动作加重，而且还要吃一辈子呢。全吻完，